又自己先吃了，还一点规矩都没有，都是挑好的吃，看我等下怎么收拾你。你怎么了？在里面我端不了那么多，你去端吧。我让你吃，我让你吃个够。又鱿鱼都不懂吃，真傻。就知道你要吃我的，你就自作自受吧。什么把戏？吃饭了。我给你做一顿肉，还有河粉全两样。选肉。选肉是吧？嗯。等一下，我先吃完，你再打开。等一下，我顺便帮你洗碗。三个鸡蛋，我跟你换下吧。又吃我的鸡蛋，你给我等着，我等下让你好看。他发现了不会生气吧？我给你加点料，我看你吃不吃。就给我吃吧，就知道你会吃我的。这个蛋怎么那么辣？拿过来个鸭腿来，吃鸭腿。吃饭啦！有什么好吃的？你要吃串还是吃河粉？不能串，选一个。肯定是不能串，不想套路我，吃河粉吧。我才不上你的当。那你去。
这可是你自己选的，等下别后悔。我看一下是不是空的。你自己选的河粉，休想打我串的主意。又来，打你手欠。没看到吗？你不吃吗？又想套路哦。你先吃，那我吃。他这块可以吃，我吃这个。给你留了好的，是你自己不领情，到时候别怪我了。妈，吃独食还嫌不够辣，今天给你辣个够够的，让你解解渴。再给你加两个小米辣，让你一次性辣个够。老公吃饭了。要煮我最爱吃的鱿鱼，这老婆太好了。这天天吃独食的习惯什么时候才能改？有两个鸡腿，鸡腿怎么都是空的？
对，哥哥。菠萝里面怎么有肉？菠萝是我的呀。想吃独食，没门。太过分了。